开一下风，我们好看看迎风的美女。我一直压了我的顶。对呀，现在这边发型都坏掉。这种风连主持。对，你飞哥不是假发。这边我怕花了2个小时吹的，这个龙头整顶掀掉了，我就怕你是假的。这个节目我们保证礼貌3是不敢来挑战。没错。欢迎收看《欢乐龙虎榜》。龙虎大会。大家好。这个是孝轩他的服装，我越来越喜欢了。真的吗？到了越紧你越喜欢啊！奇怪，我不知道什么这个观念是这样。哎呀，您别说孝轩，他脚还受了点小伤，好可怜啊！怎么可以这样子呢？拍戏一个受伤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，这好恶心啊！是真的。你有没有觉得？所以说人的运气啊，跟名字有关系。哎，对，我看了半天呢，这个孝轩他这个名字，这个轩呐总是会需要这个有一点药草啊敷在腿上。对耶，上面长草，有道理耶。那飞哥，那你呢？我啦，上面也有草，你是都要吃草啊？飞哥是拈花惹草啦，草字头啦。对，男女有别啊。接下来是这个到了这个大车评单元，今年阵容庞大。自从推出之后，甚获好评。对呀，观众朋友我们都知道，对我们这个节目啊，节奏快，简单利落，而且所有艺人这全新的投入啊，艺人来我们这边好像到了这个迪士尼乐园一样的，玩很多游戏，乐不思蜀。有这么好玩吗？有，而且大家变得很团结，买票哎。对，今天可以说是这个越来越紧张了。对，又有新的花样要出现。介绍一下龙虎两队。好，首先介绍我们龙队谢金燕。哦耶！他今天好像是他负责吃就对了。对，锁定那个蒟蒻的吃的，那个叫做大胃王。今天特别穿得很轻便的造型，就哎，对了。第二位，欢迎郑艳丽。郑小姐听说是完全是冲着吸金大法这边来的。她今天来是这样子，她是因为以为那个秦伟会来，想要跟他来个吸金大法。少来，哪有人家不喜欢秦伟啦？对啊，他喜欢谁？他喜欢飞哥。哎，拈花惹草。欢迎！我也很喜欢你啊！真的，好啊！刚到我们今天几点吃饭？哎呦，我请你了，怎么你请我吃饭呢？大家都已经知道了。对啊，对话好，拿到 round down 了哈。好，又来一位，欢迎林子娟。大家好。为什么我每次一看到他就想到什么老鼠什么？对，梨鼠啊，海狸鼠。可是我觉得其实红到海狸鼠哎，真的，大家把我忘了。不过真的，没有，你帮了动物很多的忙，现在大家都敢让动物上，大家也很谢谢他。而且我们华视马上响应，什么龙虎综艺网里面的那个单元就拿掉了，声尖叫。所以你的牺牲有获得代价，掌声鼓励一下。又来一位不认识的人，欢迎阿牛。主持人好，大家好。阿牛，这个他的歌很红，不是阿牛，飞哥的小名也叫阿牛啊。对，知道吗？牛哥，牛哥，一个老牛，一个嫩牛。每次听到阿牛就很亲切，因为我小时候人家是叫我厝边隔壁人叫我五爸，因为我们是我是生在一个本省人的家里面嘛。哎呦，张先生，您家这目睭那个那牛啊，就叫我五爸，因为我小时候眼睛是这样的。哎呦，牛眼很大，好恐怖！而且小时候整个龟刚刚被爆出来。对，我有看过那照片，好像通缉犯哦。对，你跟我妈妈同辈的，对。后来眼睛越来越大，后来就外省话叫牛眼，吃饭呐，就叫不这个声音叫眼，这个很难叫。后来改阿牛，就这样一叫了40几年。哎呦，有人继承衣钵了，对呀，马来牛啊，又来一位了，哎，欢迎我们汪佩蓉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歌手啊，真的，外形娟秀，有一点小金妍轩的感觉，还长得有一点像那个芝麻龙眼的芝麻陈爱玲。伯母，你陪她来干什么？还没有介绍到你啊。很久没打人了。谢丽金，耶。名
作家谢丽君，现在叫作家。我要跟你好好推荐他的书，真的很好看。而且这适合大便的时候看。可是我觉得那个很过分，我还当面而且送给请你讲话稍微修饰一点，拍谁，适合在如厕的时候。哎呦，好文雅哦！要文雅一点。可是飞哥，我觉得你很过分哎。谁在说话？作家我在说话。你知道我那时候送一本书给飞哥，然后飞哥拿然后我说你回去一定要看，他说好。然后刚刚飞哥说，哎呀，你出新书啦？你只看白木茉莉，这像话吗？一直看写真集，你都不看书的。我是一直注意田丽的写真集。哎呦，什么时候？不对。所以我刚刚也觉得很奇怪，因为我也同样送过飞哥一本书。他那个一定会看，您放心，他一定会仔细阅读。我觉得田丽今天的服装走出来就是活鲜鲜的写真集在走路。真的呀！他现在他是代言人啊。那飞哥，我可不可以换一下位置啊？对啊，你这样直接跳过一个小美眉是不是？刚刚讲到如厕，怎么就有一个人发型是这样的？他那几故意了哎！哎呀！飞哥好，各位同学大家好，我是阿雅。现在欢迎大饼。哎呦，欢迎！好，我是大饼。其实我很感谢制作单位。他在那边很幸福哎。对啊，我很感谢制作单位给我站这个位置，我转过来这边快要中风的时候转过来就好了。这个艺人的名字已经相当值得研究。哎呦，阿牛6月大饼，有水饺。对，怎么会这样？阿牛在6月的时候吃了大饼，你看我为什么要被吃掉？然后变成这个吗？哈拉嘛。好，接下来是6月。6月这个名字真的是不错，真的，那个这个恰如其名，他的人看起来像一朵花一样漂亮，而且他没有杀伤力。对我不男不女，她是个女孩子，她像男生。他刚刚就很不平衡哦。新会就说：“哎，你看我今天穿最少。”我说：“拜托你叫一个胸部的小穿这样可以看吗？”对啊，那边风景很好。接下来这一位新会，哎呦，大家好，主持人好。飞哥，你又多了一个可以去吃宵夜的对象，本土的哦。真的吗？对。哎呦，你说6月吗？哎呦，新会不要这样。没有，我们飞哥都是照顾外来，像郑燕丽那一型的。对呀，他是专门照顾外来客。对。飞哥，我来自菲律宾。很像，果然像菲律宾的。他讲他的英文名字叫玛利亚。OK， 那接下来这一位，那就有机会到比佛利去吃饭。有，大家都有，通通有奖，通通有奖。哎，欢迎 Jeff。哎，大家好。他跟我们站在一起，好像巨人症儿童。对呀，对啊，好像爸爸带小朋友出来玩。我们刚刚就在说，他们那边身高好整齐哦。这边，我看今天啊，龙队获胜的机会大。对，我们一直输哎。对啊，输2败。好，我们现在就要进入我们龙虎大车拼的竞赛。是，第一个游戏是什么呢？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哎呀，吹龙虎两队轮流各派2位代表出场，代表新手拿张开的雨伞，站在平台上，逆着强风往放置雨衣的地点前进，并且将雨衣穿好之后走回来才算过关。中途被强风吹下平台者淘汰。这个电风扇是有史以来我们电视台没有看过这么大一坑呢。这根本就是我拍电影的时候才用的。这好像为我们阿雅专门设备。这还是电影公司借来的。是。我这样借一趟这样就是5万块钱了，运费不算。它的风力有多强？我们请田丽先来一下，拜托，掌声鼓励一下。因为他的头发是最长的。哎，他会下来头发变跟阿雅一样。还有他有可能洗发哇，我们开一下风，我们好看看迎风的美女。这个风害我一直压了我的顶。对呀，现在这边的发型都坏掉。这种风连主持。证明飞哥不是假发。证明我怕花了2个小时吹的。这个龙头整顶掀掉了。我就怕你是假的。这个节目我们保证礼貌3是不敢来挑战。没错，邓安宁也不敢来，邓安宁也不敢来。对，接下来阿雅的头发会变成什么样子？好看。是拭目以待啊！我有个问题，注意了，那这各位自己注意要问。身上的问题小朋友有问题。你在穿雨衣的时候一定要拿雨伞吗？
对，哦，要啊要啊要啊！雨伞还要才留着是增加他这个游戏就是风雨生信心嘛，一定要全部武装。看样子下礼拜会有汪洋东的一条腿，就快来了，正在路上。哪一队先开始？好，汪佩蓉就位。哇，好大了！计时开始。哎，小心，小心别戳到眼睛，小心啊！特别小心，特别小心。飞走了，飞走了，雨衣飞走了。哎呦，天哪，这怎么穿啊？怎么穿法？我们要看他表演。哎呦，哎呦，加油！怎么穿啊？快点快点，时间1分1秒在计时啊！时间1分1秒的过去，等一下，看得出来我们汪佩蓉简直是浪费时间，连那个袖口都找不到。还有10秒钟，还有10秒钟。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。好，请走过来，慢慢走。哎呦，挺习风。不错啊！你看这个伞，但是谁派他出来？我是你看交闪怎么变成风筝了？我太狠了吧！哇！这真的很难找不到他的那个在哪。哦。所以说啊，哇，有这么难啊？哎，怎么会有这么你腿短？不知道哪飞来的。哎，这个好像不是很容易哦。我看你的肉都被吹红了。你知道什么叫做那种不知所措，然后真的哦没有知觉，头发也有点乱了啊，稍微整理一下。好，失败失败。好，可惜没有得到分数。我现在先派虎队的一位。各位，请再看看阿雅现在的发型。对啊，大家都好想知道会怎么样。就是他这个呢，这个是向右边偏，等一下会向左边。我们看回来以后会变成极卷。哎，可是有计时，哎呀，加油！有，哎呀，加油！好，看得出来。好，红豆，眼睛小心眼睛。还有，哦，厉害！雨伞可以丢掉，雨伞哦，聪明。他把雨伞夹到后背上。红豆，要顶着风。不错。好，可以回来，可以往回走，往回走一边穿对，好厉害哦！好久哦！不要，好，掌声鼓励一下。头发别动，好厉害！天哪，屹立不摇哎！哇塞，这一支什么东西啊？好棒！这里面是有什么你用了东西啊？几罐发胶，我这什么受不了你。牌子的发胶啊？我每天回去都要用洗衣粉才会洗头。好神奇哦！但是报告飞哥，你这看起来是很美，可是你穿错面了。他已经穿错面，它也是一件雨衣啊，对不对？虎队得到1分，成功。好，龙队派出来的是谢金燕小姐。加油！哎呦，加油！哎，这个厉害，而且还露肚脐哟。好，准备了，开始！加油！哎呦，厉害哦！小心你的上衣啊！哎呦，加油！厉害！好，聪明，他在找边了。加油！哎呦！好，往回走。完全正确。用了33秒啊！我想请问你是不是平常每次在家里的时候都在练习穿雨衣？哎，他家刚好住汐止一带，没想到我们谢金燕小姐穿脱的速度如此之而快，且雨伞没坏呀，好神奇哦！而且还没坏，因为这一支也要本钱嘛。也是要本钱， 60块。完全有考虑到制作单位的没错。看我还真的太厉害了，我刚在下面。好，接下来请6月上场，加油！大风雪，计时开始，加油！小心！哎呦，看起来快被卷进去的感觉啊！哦，小心！
终于找到人形了，找到人形了。好，没穿到，手上没穿到，抓不到，抓不到。伞也没坏，算虎队获胜了。虎队获胜。下一关，飞天大马吉。到了这个单元叫做飞天马吉。哎呦，这个是两队各派2位代表，这完全是看空投的技术怎么样。哎呦，一个是用脚，一个是用嘴巴，也就是说用脚的人要把这个东西脚要摆在对方嘴巴里，还有变态哦！应该是摆在这个跷跷板这边啦。啊，一踩那个马吉飞出去。哦，另外一个人要用嘴巴接住。哎呦，那谁先来？你们两队派代表了。阿牛、谢金燕、林子娟、汪佩蓉。好，狼队加油！狼队加油！狼队加油！哎，你听笑了。别动，差一点丢到脸，但是没接住啊。来，再来。加油，把握时间。来，佩蓉，阿牛快点。好，有了。哎呀，再来，再接再厉。好，林子轩，加油！哎呀，哎，别傻，有机会，林子轩加油！谢谢，加油！谢谢，加油！哎呦，可惜，没有了。加油！哎呦，好可惜，不够远，还有2颗，漂亮！哎呦，别动，王佩蓉，加油！啊，还有一个，最后一个 last， 好，派出林子轩，最后一个，漂亮！哎呀，掌声鼓励一下，3位到这边来。好，脸上都被白色的粉扑打过，结果佩蓉一点伤痕都没有啊！对呀，佩蓉是厉害，会闪。那么画面上非常清楚的看得出来，我们这个男生呢，他的腿功很差，总共接到1颗，好，也不错了，掌声给他，鼓励一下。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，虎队获胜的机会很大。虎队只要有2颗就可以了。现在虎队请上，虎队！计时开始。大饼，小心穿帮。大红豆，漂亮，拿到下巴。嘴巴张得不够大，嘴巴张大一点。要过黑线，要过黑线，继续。哎，慢慢来。哦，太用力了，不行。哦，完了。不是有接到1个吗？阿雅也接到1个，我们看，但是阿雅是跑到这边接的，所以说那也是很辛苦的事情耶。哎呦，那个脸怎么变这样？为了感谢你的辛苦，吃下去。哎呦，很明显的经过慢动作编审的判断，是龙队又获胜啦。下一关，我刮的。好，这一关是叫做刮刮乐。那么也就是各队派1位代表出来之后，我们看到桌上的气球，在2分钟之内，谁能够刮得比较干净而不破的那一队获胜，奖金是2000元。我们龙队派出来的是谁？郑艳丽小姐，掌声给她鼓励。是有，加油！郑艳丽有没有这个刮这个气球或剃头发的这个经验？没有，飞哥有没有试试看？有没有试试看啊？有不有啊？我不有了，不有了。好，这边派出来的是虎队派出的是田丽小姐。掌声鼓励。看起来可以称得上是美女大对决，没错，双力对决啊，不是那么简单。先把马达打开，计时，哎呦，准备开始了。哎呦，好恐怖哦！开始。
好厉害哦！好，认为干净了就可以换第二个哈。好，换第二个，换第二个，加油！哎呦，没想到田丽后来居上。好，安全最重要，安全最重要。哎，手。好，郑妍丽开始换第三个了。田丽加油！哦，但是田丽更厉害。用甩的。小心手，小心手。时间快要到了，哎呀，第5个了，时间怎么样？时间倒数9秒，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以上4啊，而且6第4个算半个，对不对？还没刮干净，还没还没刮干净，差不多只有干1/3。这一边我们飞哥，快看看。哎呦，我们这边讲5队又当然获胜。